主料高筋面粉210克辅料低筋面粉90克水195毫升橄榄油20毫升细砂糖15克干酵母一小勺盐一小勺奶粉12克青椒番茄马苏里拉芝士100克玉米粒菠萝脆皮糖洋葱 Pizza 酱一大勺准备时间30分钟到1小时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把所有配料揉成面团制形成一张比较薄的薄膜扩展阶段即可把面团盖上保鲜膜放在26度环境发酵到两倍大把发酵后的面团排气分成三份室温下醒发15分钟按板撒面粉把面团按扁擀开面团成一个八寸的中间薄四周后圆形面饼烤盘涂油放上面饼用叉子在饼中间插洞并刷上一层食油室温醒发20分钟在面饼上均匀涂上适量 pizza 酱再撒上一层芝士分层下肉类及蔬菜和芝士烤箱中层200度约15分钟烹饪技巧偷懒的话也可以直接买 pizza 平底制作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